就，哎，你这。嘣说到哭了，我们也来一段。你说你是饶舌歌手，但是我是流行歌手，我们都唱的是不同的品味，学的是不同的音乐，大一点这样我会发挥不好。我还没有说完，还没有开始损。你说你个子不高，但是又很胖。我说你个子长得不高，人生身材也不好，但是你却会绕舌。你问我绕舌是什么，我却比你知道。